那时耶稣出去，看见一个叫勒未的税吏坐在税关上，便对他说，跟随我。他就放下一切起来跟随了耶稣。勒未还在他的家里为耶稣摆了盛宴，一大伙税吏和其他的人与他们一同坐席。法利塞人和他们的经师们就对他的门徒们抱怨说，怎么你们与税吏和罪人们一起吃喝呢？耶稣回答他们说，健康的人不需要医生，有病的人才需要。我不是来召叫义人，而是召叫罪人，使他们悔改。